这又来海边赶海了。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呀捡到了一个海胆呀，大海里边的小刺猬，蒸个鸡蛋吃还不错，收。哇塞，这个地方发现了一个洞洞啊，也不知道是个啥洞，给它掏出来看看。路过的老铁啊，手机有电的话给点双击呗。好像是个小螃蟹啊，现在这个季节啊，这种螃蟹也特别的多，放了吧，让它回归大海。这里啊又来了个派大星，能看见它的触角在动吗？这种海星啊也是可以食用的啊，收。海螺呀，来一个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，加我关注，一会赶海带你玩喽。